他觉得交给大家一下，做防不当就是你把这个，你先把这个高压这边，把这个 liquid line 这边的阀拧到底，它一拧到底之后，它这样就和这边分开了，就和内机分开了 ，OK， 这样压缩机再压了这个液体之后呢，它也回不来了。不是他也回不来，他也到不了室内机去了，因为这儿已经给他断开了 ，OK。然后呢，把这个，哇，这个你看他们给他锁紧，然后里面全是水，然后呢，现在的话，我就把这个也给他锁到底 ，OK。你给它锁到底，但是这个锁到底之后呢，你再回来上那个四五个，就是四五个来回 ，OK。然后呢，因为现在里面的浮力量也有，然后呢，我现在要利用压缩机本身，那个吸力把这边的浮力量都吸过来。OK， 这个粗管子是回到压缩机的，是从内机回到。你要知道氟利昂的流向，氟利昂是从这个细的液体管进去，然后从这个粗的气体管出来。这个里面是气体 ，OK， 然后把它吸过来。然后呢，这样的话里面你就不用回收了，不用把这个氟利昂回收到罐子里面。这样的话会省好多时间。你看这儿有蚂蚁。然后呢，你会省好多时间 ，OK。然后呢，这个 walk-in cooler、walk-in freezer 呢，都是通过这样来关外机的。是怎么关外机呢？就是它那个，它让它的压力。然后呢，它不是这儿那个把氟利昂切掉，它是在那个 walk-in cooler 的那个里面的 evaporator coil， 然后呢那儿给它那个什么掉。那儿给它关掉，一不放氟利昂之后呢，压缩机继续转，然后呢，在这个低压管上呢有一个压力开关，那个压力开关当低于一定的压力的时候，它就把电断开，把外机关掉。所以呢，那个 walk-in cooler、walk-in freezer 都是用的这个 pump down， 都是用的 pump down 来关外机，那个室外机的。OK， 你看。我已经把它下到底了，然后呢，我再回来几圈，二、三、四、五、六、七，然后弄上个七下、八下或者然后就可以。然后呢，现在把它那个把电接通，把电接通，然后呢，又把那个什么连上，把这压力表连上，你看这压力表。OK， 我刚才被蚂蚁咬了一下子。估计他比较讨厌我，他也讨厌我。我咬了一下，你看我一般都穿个特别长的、特别厚的袜子。你看，就这样，他都刚才咬了我这儿了。我，你看刚才咬到我这儿了。shit。然后呢，你要车里面经常拿一些这些油，拿那个杀马蜂的，或者杀这个 mosquito 的。然后呢？还有蛇呀什么的时候，为啥穿个厚长袜子？即使蛇猛地咬的你一下，你看，因为在路易斯安那这边，这草丛里面有可能有蛇呢，有可能你踩上，它咬你一下子的话，那还了不得。OK， 然后呢，我先把这附近蚂蚁先给杀死。你看这些蚂蚁。OK。上面还有蚂蚁，你看也吹出来多少，看这些蚂蚁，你看，先放这儿，然后你看啊，你连的话你可以连电子的，也可以连机械的，机械的会好一点，因为那个电子的话它总会有上个一秒两秒的时间，它那个信号不是一直往那发，它是每隔一秒发到你手机上一次，每隔一秒发到你手机上一次，所以呢，那个的话反应稍微有点慢，然后呢，你要是一秒的话，它下降很快的 ，OK， 所以呢，机械式的可以随时就它一滴之后它马上降下来 ，OK， 所以呢，你用这个做泡沫当的时候，你用那个
用这种那个机械式的，用机械式的 OK。看，现在里面的压力是大约，这儿是175，这大约是170 OK， 170 OK。然后呢，因为它那个什么，它这儿有个电类，所以呢，我就直接把电插上。插上之后，我用个起子，用个绝缘的这种起子 ，OK， 这种起子，然后把它倒下去。一倒下去之后，就相当于你室内的电来电了，然后来信号了。所以呢，这个压缩机和风机都会转 ，OK， 它转的时候，你看这些蚂蚁，然后呢，它转的时候呢，然后你就看着压力表。然后呢，一特别低的时候，一般的低到15左右或者10以下的时候，你就赶快，就是你看我刚才不是倒了七下吗？现在呢，你把它打过来，然后呢，再赶快再把它弄下去 ，OK， 再把它关掉 ，OK， 这样的话这边就没有负零，也不是没有了，就是很少很少了 ，OK， 然后你就可以把室内的那个 evaporator coil 了 ，OK。现在我主电插上，你看它这个歪歪斜斜的 ，OK。所以呢，我先给它插上。这一定要小心，先给它先那样放着 ，OK。现在的话，我下一步因为我要用两个手，所以呢，我下一步操作就是把它按着。按着之后呢，然后去弄那边去，然后看着这个表 ，OK， 然后呢，现在你看我倒一下，看，然后呢，现在那个氟利昂被液体管给锁住了，所以呢，它光吸这边，吸这个粗管子这边 ，OK， 现在再往下走 ，OK， 再给我按着，然后呢？到低的时候，然后呢，我就把这个电放开，放开之后，赶快把那个压下去，把那个，然后呢，快特别低的时候，那个压缩机的声音都会不对劲。你听。十，看到没有？它就是十 ，OK。这个就一个完整的做泡沫档，怎么来做泡沫档 ？OK， 这样很简单。然后呢，现在我就可以室内去操作去了 ，OK。希望大家学了点知识，至少知道这个电磁开关是怎么工作的 ，OK。做泡沫档的话，比较专业的朋友估计应该可以理解了吧？就是 walk in cooler、walk in freezer 都是用这样。你看，如果是我这儿放一个那个开关的话，我把它设成低于15，它就关掉，所以呢，它就会把外机关掉 ，OK。所以这个原理很简单 ，OK。这个空调修空调很简单 ，OK。有想转行业的话，然后学一学之后就可以修。这个生意在南部的一些州非常好。你北部的话也可以，而且这个的话你那个年龄大的都可以学了之后你可以让他修一下就可以了，就是修空调，你不装就可以，装的话需要体力 OK。 现在我去室内，一个小的细节忘告诉大家了，然后呢，你要不把两边的那个你那个里面的那个压力的那个吸力，就像气门吸力一样，要不把气门吸力去掉，要不就一边给它拧一个这个，然后让里面没有压力 ，OK。然后呢，因为这是R22的氟利昂，然后呢，它会那个什么，当你高温的时候呢，它会产生一种有毒的气体，然后叫什么 fusion 叫什么东西，反正就是那种气体有毒，所以呢，你最好。用那个氮气把里面的，把这个室内的那个啥，因为室内我等一会儿我要去给它焊开，然后呢，所以呢，
我用氮气，用氮气把它把那个把那把那个里面的那个什么吹出来，把里面的那个22给它吹出来。OK， 比较乱，哈哈，因为没时间整理，没时间整理，回到家太累了， 不想动。OK， 我现在把那个氮气给它吹出来。OK。给我连上了，然后你打到这个 test 上，然后呢，看，看这边 ，OK， 然后稍微赶一会儿，稍微赶一会儿，而且你那个什么，而且你等一会儿那个什么，在里面把那个烧开的时候和焊接的时候呢，你都要打到 breathe 上，就是焊接，是这个就是 breathing 就焊接 ，OK。然后这样就可以了，把里面的二氧化碳都赶出来。OK， 现在呢，这边是锁死的，所以呢，现在你通的只是通的这边。这个当你一锁死之后，这个阀门是通的，和里面相通的，和里面和内机相通的。OK， 然后到室内就去把它拿下来。